先来关心的是，今仔日呢，其实各地天气拢真寒。透早上低温是出现伫马祖的南竿，敢若5度7尔。气象署表示讲，目前就是这波冷气团上介强的时阵，已经针对全台湾超过10个所在发布低温特报，预计是会寒到拜六。也毋过后礼拜2甲拜3迄卡斗呢，随阁有新的冷空气会落南，天气会阁反寒。天气冷叽叽，大家人厚衫拢穿出来呀。气象署讲，拜四是强烈大陆冷气团影响上明显的一天。透早上低温出现伫连江南竿，只有5.7度。除了屏东、台东、花莲和平湖等所在，气象署也针对全台湾超过10个县市发布低温特报。有个爱到拜六，强烈大陆冷气团才会减弱。在北部以及宜兰逐渐的回温，而且局部可能还是会有一些低温，那会慢慢的转成是比较早晚会有冷的天气哦，所以温度大概在11到19度。那整体的雨势是缓和下来的，中南部也是逐渐的回温，那温度大概在12到24度左右。那另外花东地区的话，也是逐渐回温的状态，早晚也是比较寒冷的，大概有14到21度。另外，气象署表示，中部以北因为云较高，拢是乌阴的天气。北部和宜兰是雨较济，天气淡冷。气象署也提醒，礼拜因为透东风，遮方面嘛同款会落雨。后礼拜拜2、拜3，新的冷空气落南，北部和宜兰也是湿湿淡淡的天气。是27号到28号。那这一波冷空气的强度大概在东北季风，但是整体来说水汽会偏多，所以北部地区以及宜兰基本上又会再转到是比较湿凉的天气，大概温度在13到18度。气象署提醒，天气寒，民众用电用瓦斯拢要细腻。若有要去关山甲海边仔的民众，也要注意安全，因为2000至3000公尺以上的关山可能会落雪。若海边仔是会有观影。记者陈心东、王志光台北报道。